日前，华晨宇参加活动的造型释出，身着黑色皮衣搭配白色高领毛衣，双帽搭配氛围感十足，不同的材质碰撞出别样的风格，帅气与温柔并存。极简的皮衣西装搭配白色高领毛衣，这个造型很保暖，也很有质感。别具一格的风格碰撞，帅气又不失温柔，一身黑色皮衣尽显摇滚范儿。不得不说，黑色真的很适合他。身着皮衣、全身酷黑的男孩向你走来，这画面真的是太美好了。华晨宇的这身穿搭虽然选择了最简单的黑白色，但却用最极简的方式散发出了最极致的魅力。上身选择了一件白色高领毛衣和黑色皮衣款西装的搭配，休闲的高领毛衣和西装版型的皮衣碰撞在一起，擦出了奇妙的火花。下身华晨宇选择了一条修身的黑色西装裤，贴身的剪裁在一定程度上拉长了身材比例，这么一身简单的造型轻松凹出大长腿。喜欢就订阅呗。